这就是我家，要不然我带你去逛逛。这样，你这个位置可以一直能对我拿。我有点不舒服了，我想回家休息了。小雨，爸妈回来了。你们怎么去度假这么早就回来了？俄美出了这么大事不？这谁啊？他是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再说了。你多吃一点啊啊！谢谢阿姨。对啊，我还听说你要离婚。你外面有人了？笑笑，我来就是要告诉你，我要离婚了。我们俩的感情并不好。没有，咱们家绝对不允许有这种事发生。你要敢离婚，我就没你个儿子。我哥怎么可能做那种事情？说他就没说你啊，玩心那么重的。